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我吃饱了，你吃？你在哪里吃饭？我在家里吃饱了，哦，你赶快吃，哦。现在12点快40了，哦。阿丽，阿丽在家里整理家，哦。有空再一起来看你，好不好？伊唔会紧吃，稀饭吃了，哦。今天咳嗽有没有比较轻？没有咳嗽。啊？没有咳嗽。没有咳嗽，哦。现在阿正也没有来。可能忙吧。哦。忙让他去忙啊，好不好？哦。我退休比较有时间，中午就来看你，好不好？你退休了？对。退休没有钱领的。有了，2万块了。少用一点。够用了，够用了。吃饭了，赶快吃，好不好？哦。阿咪今天煮那个虾子啊，虾子煮稀饭，红红的啊，虾子稀饭，哦。叫了，哦。今天孙子刚才也有打电话来了，有没有？哪一个？孙子啊。在。梦人啊。梦人干什么？刚刚有打电话来给你啊。哦。有没有？有。有哦。有没有 ？Very good， 欢喜。有。啊。当今嘛在滚。天天都在滚的。天天都在滚哦。吃饭。哦。你也去吃。好，我吃饱了，我陪你吃，好不好？我陪你吃饭了，哦。你吃饭我陪你，好不好？我自己吃。哦，好，换你吃，哦。来，别困了啦，吃饭啦，吃饭啊。一下就睡着了，又睡着了，搁困去啊，等下就2点啊呢。现在12点45了，赶快吃一吃，我陪你聊聊天，哦。再去睡觉，好不好？我今天早一点走，我今天1点半就要回家了。我今天1点半就要回家，因为家里要做铁窗啊。这里要干嘛？做铁窗。做什么？铁窗。那个铁窗那个遮雨棚有一点在漏，哦。跟工人约3点，哦。我1点半早一点回去等他，好不好？你早一点回家。还没有啊，才12点40啊。你吃饱饭再陪你聊聊天，1点半我才回家，好不好？你吃了没有？
吃饱，吃饱了。在这里吃了。嘿嘿嘿，吃饱了。哦。你爸爸在哪里？爸爸在医院加护病房打营养针。你去看他，他晓不晓得你？不能看啊。加护病房都是医生跟护士在看啊。啊，他现在也比较不知道人啊。哎呀，不知道人啊，所以看不了，不太好啊。啊。不太好是不是？什么？爸爸不太好是不是？啊。那你会烦恼吗？下辈子再找他。哦，好，下辈子还要跟爸爸在一起了哈。好。他可能不要我了。不会了，爸爸这么疼你。啊。爸爸如果去主耶稣那边，会在那里等你啊。爸爸去主耶稣那里，会在那里等你，啊，把住的地方都给你预备好。到那里，他认识别人都不认识我。不会了，不会了，哦，他会等你的，好不好？啊。哦。最近奶奶跟阿咪都咳得很厉害，所以食欲不太好。好不好？兄弟们已经买了治咳的清冠1号来给奶奶和阿咪吃。啊，吃不下完蛋了。啊。吃不下身体会不好的。啊。因为奶奶咳得很厉害，所以食欲很差。身体不好怎么办？啊。身体不好，喵喵喵喵的。啊。身体不好就不行了，对呀。所以还是要吃啊。阿咪很用心啊，给你弄虾子稀饭啊，比较有味道。啊。你就吃一碗吧。因为奶奶咳了好几天，所以食欲很差。哦，吃一点，好不好？啊。希望奶奶借着吃清冠1号以及多吃饭，能好起来。请各位同学为奶奶的健康多祷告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